木兰围场举行篝火联欢，牧区姑娘们载歌载舞，皇上和蒙古各部的使节一起庆祝此次狩猎的成功。永基被草原的美丽景色深深吸引，他好奇地跑在前面，突然有人冲出来挟持了永基，并扬言要杀了他，如意吓得魂飞魄散。皇上得到消息，带凌云彻即刻赶来。玉妃看皇上从远处过来，急忙冲过来呵斥刺客，提醒他侍卫很快就到，可刺客却满不在乎，用刀死死顶住永基的咽喉，情况十分危急。皇上大声阻止刺客行凶，刺客自称是韩部男儿，可韩相见从来没有见过这个人。皇上让他放了永基，答应给他留一个全尸。影妃主动站出来揭穿刺客不是韩部的人，刺客竟然错把影妃当成韩相见。玉妃担心事情败露，立刻钻出来恐吓刺客不要再出。皇上当即赏凌云彻黄马褂一件。韩相见主动站出来揭穿刺客是假冒韩部的人，皇上也知道他是想挑拨大清和韩部的关系。刺客大声取笑皇上还不如一个侍卫，连自己的妻儿都保护不了。皇上让永琪查清刺客的身份，没想到刺客当场自杀身亡。令妃一回到自己的蒙古包就气得大发雷霆，一来是因为玉妃做事不周全险些酿成大祸，更恨凌云彻不顾一切救如意。皇上辗转反侧睡不着，他的脑海中始终闪现出凌云彻不顾一切救如意的场景，又想起众嫔妃的小声议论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他绞尽脑汁也猜不出刺客的身份，影妃对他好言相劝，可皇上还是不放心，就连夜去看永基。如意也睡不着，他反复想着刺客的一举一动，觉得玉妃的话就像是提醒刺客，怀疑刺客和他脱不了干系。就在这时，皇上来看永基，还把玉妃打发回去休息，如意亲自熬药给永基。永基终于醒来，皇上和如意一起为他吃药。皇上的永基期望很高，希望他日后能接替皇位，就忍不住苛责了他几句。如意很生气，埋怨他不该当着孩子的面说这些话。永基见状连忙哭着认错，皇上本来就一肚子气，现在又被如意抢白了几句，他彻底被激怒，竟然怀疑如意对他的忠诚。永基吓得大哭不止，如意赶忙抱着他百般安慰。第二天一早，寨桑首先来向皇上解释，还极力撇清和刺客的关系。永琪和皇上都怀疑是玉妃在背后指使，可苦于没有确凿证据，又碍于寨桑和科尔沁部的势力，只能暂时隐忍。皇上御湖即刻送玉妃回京，先罚玉妃掌嘴四十，禁足宫中，抄经思过，想等年后他见过王宫以后再另作处置。自从木兰围场回宫，皇上就再也没有去过翊坤宫，永琪也产生了心理阴影，终日郁郁寡欢。于妃劝如意主动去找皇上解释清楚，以免影响夫妻感情，也影响永琪的心情，可如意始终无法释怀。凌云彻奉命送永基回于妃的延禧宫，凌云彻送永基回于妃的延禧宫，于妃提醒他离如意远一点，这样才能保证如意的平安。凌云彻翻来覆去睡不着，反复考虑于妃的话，心里五味杂陈。他老婆冒歉，却因为皇上的赏赐太少，牢骚满腹。凌云彻不想听他啰嗦，就赌气离开了家。